感舒缓，热牛奶对咳嗽的天然疗效。热牛奶一直以来都被视为一种温和而有效的自然疗法，对于缓解咳嗽和舒缓喉咙不适具有显著的好处。其功效主要源于其中所含的蛋白质和镁等营养成分，这些成分不仅可以帮助舒缓喉咙刺激，还能减轻咳嗽。首先，热牛奶含有丰富的蛋白质，这些蛋白质可以形成一层保护性的膜，覆盖在喉咙表面，减少刺激和疼痛感。同时，这层膜还可以帮助保持喉咙的湿润，减少前燥和不适感，有助于舒缓咳嗽。其次，热牛奶还含有丰富的镁，这是一种重要的矿物质，对于舒缓喉咙不适和减轻咳嗽具有显著的功效。镁可以帮助放松喉咙周围的肌肉，减少肌肉的紧张和痉挛，进而减轻喉咙的不适感。因此，喝一杯热牛奶在睡前已经成为许多人缓解咳嗽和喉咙不适的习惯。在睡前饮用一杯温热的牛奶，不仅可以帮助放松身体和喉咙，还能够提高睡眠质量，让人更容易入睡，更加舒适地度过夜晚。除了单纯饮用热牛奶外，还可以添加一些蜂蜜或肉桂粉等调味料，以增加口感和营养价值。蜂蜜具有抗菌和抗发炎作用，可以进一步帮助舒缓喉咙不适，而肉桂则具有提高免疫力和抗炎功效，有助于对抗感染和疾病。总的来说，热牛奶作为一种温和而有效的自然疗法，对于缓解咳嗽和舒缓喉咙不适具有显著的好处。导致咳嗽的原因有很多种，如呼吸道感染、过敏、哮喘、肺病、吸烟、药物副作用、空气污染、心理因素等等引起的问题。所以我们都需要得在日积月累的平时生活中，全方位来呵护我们的身体健康。在追求健康的道路上，除了寻找解决问题的方法外，调整饮食和心态也是很重要的。当我们生病时，可以反思自己在饮食和生活方面的不足，并努力改善。当身体发烧感冒时，我们需要给予自己足够的时间和信心来康复。自然规律是我们身体自带的免疫系统，这意味着康复可能需要一段时间，而不是急于求成、过度依赖药物。通常情况下，大多数感冒在1周左右会有所好转。古人常说，药补不如食补，食补不如神补，强调饮食对于养生的重要性。食物中的营养成分可以更有效地滋补身体，提高抗病毒能力，防止病毒入侵体内。除了饮食，古人更注重培养心灵和精神层面的修养，通过冥想、静坐、养神等方法，保持内心的宁静和平衡，可以获得更深层次的养生效果。提升免疫力是预防感冒的关键，而如何提升免疫力则是重要的手段。我们可以积极参加体育运动、步行，走进大自然，欣赏美丽的风景，放松心情。古人讲究动姿健身，生活在于情理。在安神方面，学习乐器、打坐、书画琴棋等，用心在食疗、神疗上下功夫。这2个关键点能保健身体，保障免疫力，抛开百病缠身的困扰。我们都不能忽视了上天赋予给人类更多的疗愈身心的天然力量，以及各种症状预防的潜在性。大家可以查看本频道中的播放列表栏目 Playlists， 或者点开以下文字区的链接了解更多。将古人养生之道融入在现实生活中，最佳的心态应对外界的压力和挑战，从而减少焦虑和困扰。乐观的心态有助于良好的气血运行，健康的精神状态是拥有健康身体的基石。祝愿大家活出健康自然美，